一个人分饰五个角色来唱，然后你的作品里还有那种戏腔，所以来到了咱们的四川，那就必须要有点新鲜的。所以我特别邀请到了一位程老师为我们来演唱这个四川老师的好，清音哦，哈。四川清音，啊，你坐着，你坐着，老师然好，后老师呢，好。让他来表演一个独特的节目，你要猜猜看。有请程老师。特雕塑、干雕塑、金雕塑、您的山水雕、花鸟雕、人物雕、器物雕、塑货雕、乐器雕、笔格雕、整枝雕、印章雕、扇叶雕、管家雕、飞禽走兽雕。老师，我没听懂。哦，是那个飞的那个雕吗？是，我老们师来接个是小揭小的秘一下。吧，好不好？四川，刚才我们说清音是清音国家是，级非遗，对，那然后宜宾的江安竹竹黄黄，也是国家级国非家级非遗。遗，那么他唱的这个作品就叫竹雕，是哦。把这个竹雕里面的各种工艺唱出来了，有这种雕法，有那种雕法，所以想哦，让这你么多猜一种雕猜，法，对，各种雕法，说想让你猜一猜里面你听到了什么雕。竹雕是不是有这个？第一个就是吧。第一个是浮雕，哎，浮雕、竹雕，第二个是吧？第二第二个个还不是？不是，第第二二个个是？是浅雕，第三个该是竹雕了吧？圆雕，第四个呢？里面有竹雕啊！没有，它当时哦，的名字叫竹好精彩雕。谢谢陈老师，谢谢陈啊。老师。那个，您能不能用这个您的这种戏腔？演唱一两句深深的作品，让我对们呀、来听听呢，看他能不能听出啊，那来是我什要么。先，不好意思，不会不会，您客气，您好，您说。来。看海天一色，听风起雨落，子子手摧山苍茫茫，烟波，大雨泪。傍已经太辽阔，我打等时间的绳索。我太紧张了，不怎么好意思，样？怎不么样？好哇，一下就哇塞，就变了一个有味没有道了。觉得还是很有韵味的？有，而且那个线条更悠扬，拉得更长了，一下就跟流行歌的感觉就听起来不一样。希望有一天这个四川清音也能进到您的作品里。哎，怎么唱的？学一句，看海天一色，因为我们那个像四四川川话，清音，对，他会用我们的川话来唱，所以就会有一些我们本地的本土的一妈，些你好，你比较再唱土一的一句，些让话。我们深深学一学。看海天一色，听风起雨落，子子手摧山苍茫茫，烟波。对，因为我们四川话的话，它是平翘舌，不带分，你就会发哦，现那个长执子子之手，子手就子变成子手哎，就平舌音比较多。哦，深深很唱有的怎地么方样？特色，特别好，好，特别谢谢好。陈老陈老师师，您太客气了，谢谢谢谢您谢谢啊，陈老谢师，谢谢谢谢谢谢。谢谢。第一个是什么调来着？浮雕、切雕、月雕。竹鳖雕、竹黄雕、竹根雕、竹皮雕、竹头雕、竹竿雕、竹筋雕、竹筒雕、山水雕、花鸟雕、人物雕、器物雕、塑货雕、乐器雕、笔格雕、整枝雕、印章雕、扇骨雕、管家雕、楼阁雕、飞禽走兽雕。谢谢陈老师，谢谢谢谢您，谢谢您，谢谢您。